来，我们的懒人包，师傅今天是什么懒人包？哦，spaghetti bolognese with chicken。哇，这个是鸡肉酱了，一包酱，一只叉子，然后一包面。OK， 首先看看我们的师傅怎么处理啊、哦。这个面呢，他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用力的揉，不要太大力揉了，就是把面揉松哦，因为真空包装会变成一团，所以需要把面揉一揉，揉松了之后就倒进我们的 container 里面，你看面就开始松了啊、哦。OK， 接着把我们的番茄鸡肉酱倒进去，好新鲜，这个是没有防腐剂的哦，所以用高压杀菌的，没有防腐剂的哦，看到吗？哇，美美！重点啊，也是一个重点来的，一定要盖。盖了之后，我们放到微波炉去，打开微波炉放进去，盖起来，放3分钟 ，medium high 啊，3分钟。然后它会喷哦，所以重点一定要盖哦，要不然微波炉会好肮脏的。OK， 时间到，来看我们师傅把我们热腾腾的面拿出来了。哇哦，师傅来看一看，烫不烫？烫。哦，稍微搅拌均匀，对吗？哇哦，哇哦，应该很软，很好吃。哇，在家里不一定要吃Maggi面，吃我们健康、好吃、没有防腐剂，又不需要放冰箱的番茄鸡肉面，就这样完成啦，完美。